可能2008年的时候，很多人会觉得陈冠希已经结束了或者没了。不过我没有放弃，我没有迷路。6岁啊 ！Hey, where's your boyfriend？ 今年年头，我有一个很 close 的一个朋友就过生了。我收到那个电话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哭，然后他就过来就跟我讲 ，Dad, it's okay, I'll always be here for you。然后我就，哦，就我的 heart melt。那个照片就是今年我的好朋友过生，就是他。所以你给我看那个照片有点。旁白哥爸爆，陈冠希提2008艳照门，我没迷路，6岁女儿就是世界，无能演爱情片。This interview with me? Okay, here comes. Okay.Yeah. 6、7年没来了，然后就刚好现在在美国是感恩节，所以有机会可以带 Alaya 跟秀培一起来台湾。昨天刚到就去了去吃早餐，豆浆啊，小笼包啊，然后去了小笼面，我最喜欢的一个餐厅。6岁啊。Are you the star? Sure. Hey, where's your boyfriend? 今年年头，我有一个很 close 的一个朋友就过生了。我收到那个电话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哭，然后他就过来就跟我讲 ，Dad, it's okay, I'll always be here for you。然后我就，哦，就我的。Heart melt。那个照片就是今年我的好朋友过生，就是他。所以你给我看那个照片有点。现在我第一个工作就是做爸爸了，就没那么容易生气了，就比较有 patience， 就看事情看世界就比较宽了。除了陈冠希一个角度，我就看到很多不一样的人的角度，我才会做一个判断吧。可能2008年的时候，很多人会觉得陈冠希已经结束了或者没了。不过我没有放弃，我没有迷路。要教育好 Alaya， 也需要做一个例子，一个 example 给他。所以，就慢慢，我的火就变小了。街上碰到我的人应该也知道，因为现在我比较温暖了，比较接受去跟人家拍照啊，说 hello 啊，都是因为秀培跟 Alaya 吧。淑菲说，如果他十几岁的时候想做一个比较 private 的人，或者想当一个律师，如果网络上很多他的 video， 他会很比较难去有自己的私人空间。然后我非常了解，我也做过艺人，我也做过歌手，所以我知道那个压力的那个感觉，压抑的感觉。所以就现在让他慢慢走自己的路吧。我。很爱拍电影，如果台湾有导演要找角色，我有时间。有什么角色你不能拍吗？然后我说就爱情故事，因为现在我太爱秀培，我太爱 Alaya 了，我怕我很乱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我就说，如果有轻轻的有一个女朋友在旁边，我说 OK， 如果真正的那种的notebook 的那种爱情片，我应该不会演的。Alaya 非常乖，非常听话。如果生了第二个，可能会失望。三立娱乐新闻，谢谢报道。